娱乐圈五光十色，都带着明星光环，素质却是参差不齐。有一部分明星是少年辍学，参加个别学习班，或是当群众演员，走上了明星此条路。因此，在娱乐圈，程蜡明便忘乎所以，露出本性。下面，小编就来盘点一下娱乐圈有名的好色男星。提到好色男星，不得不提的就是陈浩民。当年陈浩民凭借优雅多情的段誉一角红遍大江南北，如今也是儿女双全，带着妻女到处秀恩爱秀幸福，努力洗白自己。因为在2011年，陈浩民和马德钟在横店某剧组外出吃饭时，当众非礼同组女演员陈嘉恒，被陈嘉恒强暴强吻，整个非礼过程被狗仔全程拍摄下来。龙之子房祖名是圈内有名的好教养、孝顺、有礼貌，但同时房祖名也是出了名的花花公子。狗仔们多次拍到房祖名的夜照店和各种美女的亲密照、亲吻照，和房祖名有过绯闻的女星也不在少数。但在房祖名涉毒事件发生后，林凤娇曾把房祖名的劣迹归于交了一些坏朋友。房祖名好色是有遗传的，成龙大哥年轻时也是与各色女性纠缠不清，不是年少轻狂，还是大哥比较开放。成龙也曾被拍下和许多女性的亲密照，当然不管多少亲密照都没有一个小龙女有说服力。还有一位大哥级人物就是谢霆锋的父亲谢贤，作为娱乐圈也是有头有脸的大哥。谢贤虽然年近80，但是女朋友却是越来越小，甚至有小女友比儿子谢霆锋还要小几岁，四哥才是真的生命不息，追女不止。林凤娇曾把房祖名的劣迹归于交了一些坏朋友。房祖名好色是有遗传的，成龙大哥年轻时也是与各色女性纠缠不清，不是年少轻狂，还是大哥比较开放。成龙也曾被盘点一下娱乐圈有名的好色男星。提到好色男星，不得不提的就是陈浩民。当年陈浩民凭借优雅多情的段誉一角红遍大江南北，如今也是儿女双全，带着妻女到处秀恩爱秀幸福，努力洗白。娱乐圈五光十色，都带着明星光环，素质却是参差不齐。有一部分明星是少年辍学，参加个别学习班，或是当群众演员，走上了明星此条路。因此在娱乐圈，程蜡明便忘乎所以，露出本性。下面小编救了自己。因为在2011年，陈浩民和马德钟在横店某剧组外出吃饭时，当众非礼同组女演员陈嘉恒，被陈嘉恒强暴强吻，整个非礼过程被狗仔全程拍摄下来。龙之子房祖名是圈内有名的好教养、孝顺、有礼貌，但同时房祖名也是出了名的花花公子。狗仔们多次拍到房祖名的夜照店和各种美女的亲密照、亲吻照，和房祖名有过绯闻的女星也不在少数。但在房祖名涉毒事件发生后，